待你养好身子，我便给你一个名分，让你有个归宿，往后不必再漂泊无依。谢清瑶将一碗药递给念奴，语气温和。念奴看着这张曾令他魂牵梦绕的脸，此刻却掀不起丝毫波澜。他什么都没说，伸手接过了药碗，漆黑的药汁散发着熟悉的、令人作呕的气味。他再熟悉不过了，在敌国那些日夜，他被强行灌下过一次又一次，只为防止怀上孽种。他知道谢清瑶不会允许他留下任何在那的痕迹，他没有犹豫，一口一口喝得干干净净。多谢公子。谢清瑶似乎满意他的柔顺，替他掖好被角，嘱咐了几句就离开了。门刚被合上，念奴从贴身暗袋里摸出一粒乌黑的药丸，这是他在敌国偷的假死药，服此药7日便可气息全无，如同死人，没有半分犹豫。他将药丸服下，喉间顿时苦涩蔓延，千万种痛苦的回忆也如潮水般涌来。5年前，他被当朝最年轻的太子太傅谢清瑶从伶人馆救出，带入府中。他待他极好，教他读书明理，告诉他何为立身之本，何为自尊廉耻。他沉溺于这份温柔，心生妄念，试图以身相报。女子之尊，非依附男子而生，而在自身。他却为他披回衣衫，对他说，那一刻他敬他更爱他。京中都传，从不近女色的谢太傅爱上了一个伶人，是他捧在心尖上爱护的女子。直到那日，他第一次随谢清瑶参加宫宴，看见当朝七公主与他8分相像的容颜，看见那一夜谢清瑶的目光始终追随着那位公主，他仿佛明白了什么。后来国家战败，商议和亲，他捧着嫁衣而来，那一刻他终于明白，所有的教导不过是为了让他成为一件合格的替代品，替他的七公主前往那虎狼穴窝。为了偿还恩情，他穿上嫁衣，坐上了花轿。战败国的和亲公主连奴婢都不如，肆意凌辱，日夜折磨。贵族宴饮上，他被迫赤足在满是碎瓷的白地毯上起舞，直到脚下的鲜血将白毯染红染尽，将他与恶犬同锁一笼，投入生肉。看他在里面惊恐挣扎，只为取乐，但凡有一丝反抗，他便会被剥去外袍，囚禁于马厩之中，与牲畜同食同宿。他曾悉心教导他的所有风骨、自尊、廉耻，早就在那些无尽的践踏和屈辱中碎为齑粉，化为灰烬。直到1年后，敌国内乱，他拼了性命逃出来，原以为终于摆脱，没想到竟再次被谢清瑶救下。他看着眼前熟悉的床幔、熟悉的陈设，却觉得物是人非。这一次，他不愿再留在他身边了。夜里，那碗堕胎药的药性忽然发作起来，一股熟悉的撕裂般的绞痛从小腹窜起。就在这时，门忽然被推开，念奴强撑着睁开眼，看到那张与他有8分相像的脸，七公主江云秀。他走到床边，俯视着她，目光里带着审视与轻蔑。你就是那个替我去了北狄的人？他问。念奴没有说话，被子里的手紧紧攥成一团，强撑着不让自己发出痛苦的呻吟。见他不言不语，江云秀似乎被激怒了。既然已经滚了，为何还要回来？清瑶哥哥心善留你在身边，可我却容不得你。接着他手中出现了一把锋利的剪刀。能长得与我相似，是你几辈子修来的福气，可赝品终究是赝品，一个上不了台面的贱奴，怎配顶着一张和我一样的脸活在世上？平白惹人生厌。话音刚落，那剪刀就直冲冲朝着念奴的脸颊划来。念奴用尽全身力气抓住江云秀的手腕，眼看着刀尖离他的脸只差1寸。门外忽然传来谢清瑶的声音：云秀，这么晚还在里面？江云秀眼神一变，立刻松开手，毫不犹豫地用剪刀在自己手背上划了一刀，鲜血瞬间涌出。谢清瑶推门进来，正好看到江云秀捂着血流不止的手。怎么回事？他连忙上前查看，江云秀立刻将流血的手往身后藏，语气柔弱又带着委屈：清瑶哥哥，是我自己不小心，我看念奴姐姐鬓角有白发，想帮她剪掉，她可能以为我要害她才……谢清瑶的目光扫过地上的剪刀，最后看向念奴苍白的脸。教了你那么多，你还是这般不知礼数，肆意妄为，只会以恶意揣度他人。他语气冰冷，根本不给念奴任何解释的机会。云秀一片好心，你竟如此回报。云秀一片好心，你竟如此回报。即日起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准他踏出房门半步，所有下人撤走，让他一个人好好反省。说完，他小心扶住江云秀。疼吗？我带你下去包扎。房门重重关上，屋内又陷入死寂。半夜，那碗药的药效开始发作，一股剧烈的绞痛从小腹窜起，念奴猛地蜷缩起来，痛意几乎要将他撕裂。他能感受到身下涌出温热的血液，他下意识想喊人，却忽然想起谢清瑶白天下令撤走了所有下人，不准任何人靠近。剧烈的疼痛席卷全身，他的视线渐渐模糊，直到彻底陷入黑暗。第二天清早，谢清瑶的声音在门外响起：云秀心善为你求了情，竟避免了，你收拾一下，今日去围场陪伴云秀参加秋猎，不得有误。隔了很久，屋内才隐约传来一声微弱的应和。谢清瑶只当他
他仍在怨怼，冷脸离开。念奴撑着几乎散架的身子，用冷水勉强洗净血污，换上一身干净的衣裳。忽然，江云秀带着人闯了进来，看到脸色惨白如纸的念奴，嘴角勾起一抹讥讽的冷笑。还在装这副弱不禁风的模样给谁看？指望着青瑶哥哥见了会心疼你吗？真是下贱胚子，惺惺作态。昨日让你逃过，今日你喊破喉咙也没用了，按住他。2个丫鬟立刻上前，将念奴死死按在梳妆台前。江云秀拿起桌上一把锐利的剪刀，你不就是靠着这张有几分像我的脸，才得了青瑶哥哥青眼吗？我今日就毁了他，看你还能拿什么和我比？话音未落，他手腕猛地用力，刺痛传来，血珠瞬间渗出。念奴咬紧牙关，几道血痕赫然出现在他脸上。江云修满意的看着自己的杰作，拿过一顶垂着厚厚黑纱的帷帽，扣在念奴头上，彻底遮掩了他的伤痕和面容。带出去。他语气一变，换上担忧体贴的神情，亲自搀扶着念奴走出房门。谢清瑶正在门外等候。江云秀柔声道：青瑶哥哥，我看念奴姐姐面色实在不佳，怕是昨日受了风寒未愈，秋日风大，我便给她戴了帷帽，免得再加重病情。谢清瑶看向江云秀的眼神更柔和了，还是云秀思虑周全，总是这般善良。念奴透过厚重的黑纱，看着江云秀依偎在谢清瑶身侧，柔柔一笑。他无声自嘲一声，曾经哪怕他只是轻微咳嗽一声，谢清瑶都会立刻蹙起眉头，守在他榻前，直到他好转。那时他眼底的担忧和急切，真真切切，让他误以为那是独一无二的真实。可如今，他甚至未曾多问一句，他是否真的不是，需不需要换大夫。脸颊上的伤口还在渗血，他却已经感受不到任何痛意。围猎场上，众人围着江云秀新得的御赐宝弓，赞叹不已。江云秀笑道：却是难得的好弓，只是还未开过弓呢。一旁有位贵女笑着插话：听闻北狄有个传统，以活人为靶，头顶簪花，若新弓能一箭射中花朵，便是极好的彩头。欲使弓认主，往后箭无虚发。江云秀眼睛一亮，目光转向一旁的念奴。这倒是新奇，念奴姐姐，不如你帮我这一回，可好？念奴没有说话，江云秀嘴角微撇，露出委屈神色。姐姐，是不愿与我共享这好彩头吗？谢清瑶看向念奴，语气平淡道：云秀剑术精湛，自有分寸，不会伤你去吧？四周目光汇聚，带着无声的催促和看戏的玩味。念奴抬眼，目光掠过谢清瑶平静的脸，他最终什么也没说，只是平静地走到指定的位置站定。有人在他发间簪上一朵鲜红的绒花，他站在那儿，像过去在北狄宴会上无数次那样。只是那时他心底还残存着一丝被谢清瑶教导过的骨气，会觉得屈辱。而此刻他看着不远处那道曾让他仰望爱慕的身影，心中只剩一片死寂的荒谬。原来他和那些人并无不同。破空声呼啸而来，念奴闭上眼，像以往无数次一样祈祷平安。可忽然有另一道剑声袭来，铿地一声脆响，念奴听见了剑矢落地的声音。劲风拂过，掀起了念奴的帷帽。他睁开眼，立即朝剑矢来处望去，人影模糊，还没来得及看清，陛下驾到！一声高唱骤然响起，整个围场瞬间跪倒一片。念奴立刻俯身跪下，低头间，他迅速将那另一支剑捡起来，藏入袖中。围猎开始后，念奴跟在江云秀旁，负责拾取他射落的猎物。一次，他捡起一只中箭的野兔后，却发现四周空无一人，江云秀和随行的侍卫全都消失了踪影。一股寒意猛地窜上脊背，不等他反应过来，一条体型硕大的猎犬忽然从灌木丛中猛扑出来，径直将他扑倒在地。念奴迅速用手臂死死格挡，衣裳瞬间被猎犬撕裂。可猎犬仿佛认准了他，任凭他如何翻滚躲闪，都死死缠住他。他身上已布满抓痕和咬伤，血污满身。就在猎犬再一次扑过来，獠牙即将触碰到皮肤的一刹那，念奴猛地抽出袖中的那支箭，用尽全身力气，狠狠刺向猎犬的眼睛。嗷呜！猎犬发出凄厉痛苦的嚎叫，念奴趁机翻身，不顾一切地继续用那支箭疯狂刺向猎犬的头部、脖颈，一下、两下、三下，温热的血溅了他满脸满身，他却浑然不觉，直到身下的猎犬不再挣扎，最终瘫软在地。奄奄一息，他看着眼前血肉模糊的猎犬尸体，看着自己染满鲜血和污泥的双手，一种奇异的快意涌上心头。然而没过多久，急促的脚步声传来，江云秀带着侍卫焦急地寻来，一眼看到满地狼藉和血污中的念奴，立刻惊叫出声：天啊，这里发生了什么？他的惊呼引来了附近其他人，众人围拢过来，看到这血腥场面，纷纷露出惊骇与嫌恶的神情。有人认出了那条猎犬，
这不是景阳侯府二公子的追风吗？景阳侯次子李彦闻言挤进人群，看到爱犬惨状，他猛地转向一旁浑身是血的念奴，厉声质问：是你杀了我的追风？念奴抬起头，声音沙哑的不成样子：是他先攻击我，我出于自保。李彦粗暴地打断他：胡说八道！追风自幼跟着我，最是温顺通人性，从不无故伤人，定是你这贱奴不慎惹怒了他，他才会攻击你。如今他竟死在你这贱奴手里，我要你给他偿命！他愤怒至极，上前就要动手。且慢！谢清瑶的声音响起，他拨开人群走了过来，挡在了念奴身前。李兄息怒，念奴或许确有不当之处，惊了爱犬，谢某愿以100倍金银赔偿李兄损失，望李兄海涵。李彦脸色铁青，盯着谢清瑶，又狠狠瞪了一眼他身后的念奴，犹豫再三，冷哼一声，好，今日就看在谢太傅的面子上，饶他不死，但是他必须跪下，给我的追风磕头认错，此事便算了结，否则休怪我翻脸无情。人给狗磕头认错，围观人群中响起一片惊呼和窃窃私语，目光全都聚焦在念奴身上。谢清瑶眉头微蹙，但终究转身对念奴低声道去：不过是对一条狗低头，能换一条生路，快些照做，此事便了了。念奴浑身冰凉，伤口还在渗血，攥紧的手心里满是血污和泥土。他不知道自己有什么错，难道被攻击不能反抗？难道他活在这世上就注定要一次次跪下，连对一条想要他命的畜生也不能例外吗？他缓缓地认命地弯下身子，就在他膝盖危即将触碰到地面时，一只有力的手臂稳稳拖住了他的胳膊。一条发了疯的恶犬，杀了便杀了，一群人围在这儿欺负一个姑娘家，算什么本事？一道清朗却带有强大气势的声音响起，念奴抬起头，看见一位身着玄色旗装、身姿挺拔的男子站在他身前。李彦一愣，连忙收敛怒容，客气道：陆将军，您此言何意？陆将军，您此言何意？陆七迟目光扫过地上死狗，这畜生方才突然从林子里窜出，直扑向我。陆某未带兵刃，一时被他缠住，难以脱身。多亏这位姑娘恰好经过，不仅引开了这疯狗，还机敏地替我寻来了箭矢。最终是我用这支箭杀死了这只畜生。看清那箭身上独属于陆七迟的特有标志后，李彦脸色瞬间僵硬。江云秀却忽然开口：陆将军，若真如您所说，您方才为何不在此处？而且您身上似乎并无伤痕。陆七迟闻言，随意卷起一边袖口，露出手臂上一道新鲜且深刻的抓痕。这畜生凶猛，方才沾染了一身血腥，实在难忍，便去溪边稍作清洗整理。岂料一回来，便看见诸位正在为难我的恩人。李彦冷汗涔涔，连忙躬身：是在下管教不严，竟让这畜生惊扰了将军，改日定当背后里登门致歉，还望将军海涵。陆七迟摆摆手，目光落在念奴身上：我受些惊扰无妨，只是这位姑娘平白被恶犬伤成这样，实在可怜。况且国律明令，禁止饲养体型巨大、性情凶悍的猎犬，禁止饲养体型巨大、性情凶悍的猎犬。若此事闹到陛下面前，恐怕就不只是杀条狗能轻易了结的了。李彦闻言，脸色煞白，急忙转向念奴，恭敬拱手：是在下失察，误会姑娘了，还请姑娘勿怪。念奴从陆七迟出现起便愣在原地，听着他面不改色的编造故事，将一切揽到自己身上，心中一时复杂万分。一旁的谢清瑶开口道：既然是一场误会，如今说开便好。你受了伤，我先带你下去诊治。他带着念奴离开，命人清洗他脸上的血污。当擦拭干净后，那2道狰狞的伤痕赫然出现在他脸颊上。江云秀立刻惊呼，语气充满惋惜和委屈：天哪，都怪那该死的疯狗，竟把姐姐的脸伤成这样。这样好看的一张脸，若是留了疤，可怎么是好？谢清瑶看着那伤痕，眉头紧蹙，眼中也流露出一丝不忍。他温声安慰道：别怕，我那里有陛下赏赐的玉容膏，定会让你恢复如初。念奴看着他眼中的心疼，心中没有丝毫波澜。他哪里是心疼他，他不过是不忍心这张像极了江云秀的脸染上一丝瑕疵罢了。谢清瑶离开后，江云秀脸上的关切瞬间化为狠戾，他猛地伸手，用力掐住念奴受伤的脸。我倒是小瞧了你，那样一条疯狗都没能咬死你，更没想到你竟不知何时暗中勾搭上了陆七迟，让他替你说话。他盯着念奴苍白却依旧难掩姿色的脸，眼中嫉恨翻涌。不过没关系，终有一日我定会让青瑶哥哥看清你的下贱真面目，让他彻底厌弃你。说完，他拂袖离去。念奴看着镜子里自己脸上那2道伤痕，他没有丝毫恼怒和悲伤，反而是一种近乎解脱的平静。快了，
他对着镜中的自己说：“3日后，江云秀的生辰宴，谢清瑶带着念奴同往。作为陛下最宠爱的女儿，江云秀的生辰宴隆重又奢华。席间，江云秀笑语嫣然，忽然看向念奴：清瑶哥哥，我记得念奴姐姐新年一舞动京城，今日听闻有极好的舞者能在冰上起舞，姿态绝美，不知今日能否请念奴姐姐献舞一曲，就当做姐姐送我的生辰礼了。”众人目光都看向谢清瑶身后的念奴。谢清瑶闻言微怔，面露迟疑：“云秀，今日天寒地冻，只怕……今日是我的生辰呀，我只是想看一眼嘛，跳完便让姐姐立刻回来，可好？”江云秀拉着谢清瑶的衣角，轻轻摇晃，撒着娇。谢清瑶看着他期待的眼神，终是点了点头。也罢，念奴，你去湖上跳一曲便回来，小心些。是。念奴缓缓起身，走向殿外冰冷的湖边。他褪去鞋袜，赤足踩上冰冷刺骨的冰面，冰冷的触感瞬间将他拉回在敌国，被迫赤足踩在碎瓷片上起舞的痛苦。他抬眸望向殿内江云秀，亲昵地站在谢清瑶身侧，引得他浅笑。他忘了今日也是他的生辰，往年的这一天，他都会想各种花样给他送生辰礼物，还会亲手为他下一碗长寿面，祝他岁岁安康。而如今他已经失去的替代价值，自然不会再有人为他费心做一碗热面了。他开始起舞，如同过去无数次被迫取悦他人一样。寒风卷起他的衣角，风雪忽急，冰冷从脚底直窜心间，心口最后一点余温彻底熄灭。茫茫风雪中只剩一片灰烬。忽然脚下冰层传来碎裂声，脚下一空，刺骨的寒意瞬间包裹上来。念奴没有挣扎，任由身体沉浮下去。他感受到了从未有过的解脱。就这样吧，就这样永远沉睡下去，他实在太累了。念奴再次睁开眼，耳边传来谢清瑶焦躁的声音：“太医，你不是说并无大碍吗？为何人还没醒？”回大人，姑娘性命无虞，但姑娘身子损耗太过严重，似是多次小产，已伤及根本，气血两亏至极，日后务必精心调养，万万不可再染重病，否则……谢清瑶转头看见念奴醒来，立刻坐到床边，语气带着急切：“你醒了，感觉如何？还有哪里不适？”他下意识想去握他的手，念奴却猛地将手抽回，声音沙哑的不成样子：“好多了，谢公子关心。”谢清瑶的手僵在半空，感觉到了他的疏远，他垂下眼睫，轻声问：“你脚上这些伤是如何弄的？”在北狄时，宴饮助兴，需赤足踩在碎瓷片上跳舞。谢清瑶瞳孔骤缩，眼中瞬间涌上难以置信的心疼与自责。他喉结滚动，声音微颤。那小产也是在那里，怀了便会被灌药，1次2次记不清了。他们说战败国的贡女不配。别说了，谢清瑶猛地打断他，脸色发白。今日太晚了，你刚醒，需要静养，先好好休息吧。他似是不敢再看他的眼睛，快步离开了房间。念奴望着他的背影，无声地勾起唇角，露出一抹极淡的轻笑。他连听都不敢听完，可那些鲜血淋漓的折磨，那些刻入骨髓的屈辱，却是他日日夜夜真真切切熬过来的。夜里，念奴偶然听见廊下侍女窃窃私语：“谢太傅当真爱上了一个伶人，昨日宴上竟亲自跳下冰湖去救。千真万确，我亲眼所见，太傅那焦急的模样，做不得假。”念奴愣在原地，是他救了他，可他明明只当他是替代品，为何要冒险相救？他的心中一时纷乱如麻。次日，谢清瑶带他入宫谢恩，半途他被内侍叫走，吩咐念奴先去前方凉亭等候。一名侍女上前，称奉太傅之命引路，将念奴带入一间宫殿。姑娘在此稍后，姑娘在此稍后。侍女说完就退了出去，随即传来落锁的声音。念奴瞬间察觉不对，但为时已晚。内殿床上赫然躺着一名男子，同时他感到一阵头晕目眩，体内莫名燥热难耐，立刻想起方才侍女递来的那盏茶，他被下药了。他强撑着缩进角落，死死咬住嘴唇，保持清醒。可没过多久，他的意识渐渐消失，直到陷入黑暗。再次睁眼时，念奴瞥到身边竟躺着一个陌生男子。他刚坐起来，殿外传来脚步声。你们竟在宫中行此苟且之事！江云秀出现在门口，厉声喝道。他身后站着面色铁青的皇后和难以置信的谢清瑶。众人看清男子面容，皆是大惊，竟是当朝太子江云幽。三哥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姑昨日收到太傅手书，要姑有时于此殿相商要事。姑来时未见人影，饮了一盏茶便不省人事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江云月茫然四顾，待终于清醒。谢清瑶立刻否认：臣昨日从未给殿下递过任何手书，更未曾相约于此。江云月取出字条，谢清瑶皱眉：这并非臣笔迹，只是形似。
江云秀立刻指向念奴，念奴的字可是青瑶哥哥亲手所教，他若存心模仿，定足以以假乱真。江云月看向身旁衣衫不整的念奴，蹙眉问：你为何要如此设计？念奴脸色惨白，摇头道：我没有，我也是被人设计锁在此处，被下了药。证据呢？江云秀逼问。谁又能证明你不是处心积虑，想借此攀附太子殿下？念奴哑口无言，既遭陷害，对方怎会留下证据？一片死寂中，谢清瑶忽然上前对皇后躬身请罪。皇后娘娘，是臣管束不周，致使身边人犯下如此大错，污了宫闱清誉，臣甘愿领罚。按宫规，此等行径当杖责80，逐出京城，请娘娘依律处置。此话一出，满场皆惊，连皇后和太子都面露诧异。念奴猛地抬头，难以置信地看向谢清瑶，他眼中的决绝和漠然像一把尖刀，深深刺进他心里。深深刺进他心里。80杖，他这是要他的命。他原以为心已死，可此刻还是心痛的快要滴血。行刑时，棍棒重重落在身上，皮开肉绽。念奴死死咬着牙，硬是一声未吭。以往种种虐待，他还可以自欺欺人，不是他所为。可如今，他再也无法欺骗自己了。80杖毕，念奴奄奄一息，被工人拖到一处偏殿。念奴跪在地上，身后一片血肉模糊，一双保养得极好的手将他扶起来，是皇后。可他眼中竟流露出一丝罕见的急切与期盼。你的生辰是何日？家中父母是谁？原籍何处？念奴气息微弱，依时回答：奴婢无父无母。记事起，邻人管的嬷嬷便说，我娘生下我就将我丢弃了，是管中人将我养大，后来得蒙谢大人相救，再后来被送去北狄和亲。皇后闻言，眼眶瞬间湿润，立即厉声吩咐门外速传太医。念奴不解，皇后紧紧抓住他的手，泪水滑落。孩子，你是本宫的亲生女儿啊！什么？念奴正在原地。你后腰是否有一块红色月牙状胎记？你后腰是否有一块红色月牙状胎记？念奴茫然点头。是。那是我的女儿出生时就有的。那江云秀，本宫早已疑心她并非亲生，胎记乃天授，岂会随着年岁增长凭空消失？唯有刻意仿造画上去的，才会随时间褪色模糊。3年前，本宫发现她胎记不见了，追问太医，皆言此事绝无可能。本宫暗中查访，才知当年生产时，一名曾被陛下临幸过的宫女同日产女，她买通稳婆，趁乱将2个孩子调换。那宫女用刀在江云秀腰后仿造了胎记，若非今日行杖打烂你的衣衫，让本宫亲眼见到那块真正的胎记，本宫只怕此生都见不到我的孩儿了。听完这惊天秘闻，念奴脸上却无半分喜悦。多年孤苦，受人践踏，如今却告诉他她是尊贵的公主，太可笑，太荒唐了。皇后紧紧抱住他，母后定会补偿你，将这世上最好的都给你。念奴却轻轻推开他，皇后娘娘，让我离开吧。一旁嬷嬷急忙劝道：公主，娘娘好不容易才找到您。皇后抬手指住嬷嬷，看着念奴：为什么你不想留在母后身边，不想拿回属于你的一切？念奴抬眼望向殿外高墙，这偌大皇宫和那些圈养牲畜的笼子有何区别？17年来，我无一日不在笼中，或被人赏玩，或被人利用，或被人当作筹码牺牲。我累了。皇后沉默了良久，最终她艰难点头：好，母后答应你。她替念奴理了理散乱的鬓发，哽咽道：好好活着，母后这一生被困在这后位之上，永远端庄，永远得体。若你能飞出这皇宫，那便替母后多看看吧。离开了，就再也别再回这笼子里了。念奴看着眼前与他有着世间最浓的血缘之人，终于露出一抹笑容，轻轻点头：好。念奴拖着残躯一步步走出京城，他站在高大的城墙外，最后回望了一眼这座承载了他所有希望与痛苦的牢笼，然后头也不回地离开。然而没走出多远，后颈猛地一痛，他眼前一黑，彻底失去了意识。再次醒来时，山风呼啸而过，他发现自己双手被缚，整个人被吊在悬崖之外，身旁同样悬吊着的竟是江云秀。你终于醒了，别以为被逐出京城就结束了。青瑶哥哥是厌弃了你，可我还是要让他看清楚，谁才是他心中真正爱重的人。话音刚落，谢清瑶策马赶来，看到崖边情景，脸色骤变。青瑶哥哥，江云秀立刻换上惊恐万分的表情，带着哭腔，大声呼救：谢太傅，2个女人，你只能选一个救，另一个就只能掉下去，粉身碎骨。紧
几名蒙面绑匪拦在谢清瑶身前，江云秀闻言哭得更狠了。清瑶哥哥，救念奴姐姐吧，她刚受了重伤，再也经不起折磨了，就当是还了她当初替我受过的苦。云秀，别胡说，我定会想办法救你们两人。谢对江云秀温声道。悬在半空的念奴看着他那副纠结痛苦的模样，心中却只有一片激潮。这么拙劣的戏码，身为太子太傅的谢清瑶怎会看不穿？这天下谁有胆子绑架当朝公主？除了公主自己，可他明知是局，却依旧犹豫不决。眼下情势，他必选江云秀，只因为她是公主，只因为她是公主，是他必须维护的身份。念奴忽然想，若他知道自己也是公主，他会选谁？可这世上没有如果。果然，谢清瑶深吸一口气，仿佛做出了无比痛苦的决定，指向江云秀：“放了他。”绑匪立刻砍断江云秀的绳子，谢清瑶飞身上前将他接住。念奴轻笑一声，闭上眼，用一直藏在袖中那只曾刺穿恶犬眼睛的利剑猛地割断了腕间的绳索，身体骤然急速坠落。最后一眼，他看见谢清瑶疯了一般扑向崖边。够了，谢清瑶，你的爱代价太大了，他实在承受不起了。呼啸的山风撕裂着他，可这一刻，他忽然觉得自己很轻，很轻，像遨游天际的鸟儿。念奴重重摔在一个突出的岩石平台上，后背的剧痛几乎让他当场昏迷。他敢割断绳子，是因为3年前他曾为重病的谢清瑶采摘悬崖上的草药，失足跌落过这里。当时他在山洞里熬了3天3夜，直到第4日才被上山采药的药农发现救下。他挣扎着爬起来，找到记忆中药农使用的老藤，缠在腰间，沿着崖壁一点点向下滑落。到达崖底后，他爬到河边，大口吞咽着河水，随后抓起泥巴和枯草，胡乱涂抹在脸上。身上这是他从北狄逃出来后学会的。那时他穿着华贵的服饰，带着钗环珠宝，刚出敌国皇城，不久就被乱兵流匪盯上，首饰财物被抢掠一空。就在那些人欲对他施暴时，谢清瑶出现，再次救了他。没有人知道，当时他手里握着最后一支金钗，若他再晚来一步，那金钗便会狠狠刺入那人的心脏。他早已不是需要他时刻保护的柔弱塔斯阿了，只是他从未看清，或者他本就不愿看清。念奴强撑着伤体，一路辗转抵达云城。刚踏入城门，他发现街上有侍卫正拿着画像严密盘查过往行人，那画像上的人赫然就是他。他立刻低下头，试图混入人群，但那些侍卫排查极严，眼看就要查到这边。念奴忽然冲进旁边一家首饰铺，抓起柜台上一把金银首饰，转身就往外跑。抢东西啊，抓贼啊！店主追出来大喊：抢东西啊，抓贼啊！街面顿时一阵骚动，路人纷纷驻足，拥堵过来看热闹。一队巡防的官兵闻声赶来，正好将念奴拦个正着。干什么的？干什么的？此时追查画像的侍卫也被混乱的人群隔绝在几十米外，一时难以靠近。店主气喘吁吁地追上来，指着念奴：官爷，就是他，光天化日抢我的首饰。念奴低着头，正想着该如何破局。何事喧哗？熟悉的声音响起，官兵连忙禀报：将军，抓到个当街行窃的贼人。念奴忽然想起来了，是围猎场上帮过他的那个人。陆七池看着被扭压着的念奴，他虽乔装改扮，满脸污垢，但他还是一眼认出了他。他又瞥了一眼远处那些拿着画像的宫中侍卫，瞬间明白了什么。既人赃并获，便交由本将军带回去审问吧，店家损失一并由我赔付。说完，他直接将念奴带走。审讯室内，陆七池看着垂首的念奴，装作不识。为何当街行窃？民女病入膏肓，走投无路，只能出此下策。走投无路之人，通常悄无声息，谁会在光天化日、侍卫眼皮底下抢东西？除非是故意的。他忽然起身走近他，念奴沉默片刻，缓缓抬起头。陆七池看着他：2次相见，我都算帮了你一把，你打算如何报答？念奴沉默，问：将军想要我如何？他已做好他会提出无理要求的准备。谢清瑶曾告诉过他远离这位放荡不羁的将军，陆七池却笑了，吐出2个字：参军。可我是女子。念奴愣住，以为听错了，陆七池神色却认真起来。我见过你的果决，面对恶犬，成年男子都未必能反杀。你聪明勇敢，临危不乱，稍加锤炼，必成大器。女子又如何？今朝我军中亦有女斥候，女子敏锐、细心、坚韧，这些恰是许多男子欠缺的。保家卫国，从来不分男女。这一席话如惊雷劈开念奴心中那道始终紧锁的囚笼。参军变强，不再受人欺凌，不再被困于方寸后院，不再只能以舞姿取悦他人，可以去见更广阔的天地，掌握自己的命运。念奴正心潮澎湃之际，一股血腥味猛地涌上喉头，他猝不及防地咳出一大口鲜血，眼前一黑，直直向前倒下去。
军医，快传军医！陆七池脸色骤变，冲上前扶住他。军医匆匆赶来，片刻后脸色沉重的摇头。将军，此女脉象虚浮无力，五脏衰败，气血枯竭，已是油尽灯枯之兆啊！他方才说病入膏肓，竟是真的？陆七池不可置信道。军医叹息，他伤势太重了，本就气血亏空的身子能撑到此刻已是奇迹。将军，还是早做准备吧。军医退下后，陆七池小心将念奴翻转，看到他后背一大片血肉模糊的杖伤，瞳孔猛地一缩，这是宫中重刑，她一个女子是如何硬生生扛下的，又是如何拖着这样一副破败身躯一路逃到云城的？他想起围猎场上他与恶犬搏杀时的狠厉与果决，那般强烈的求生欲，如今却奄奄一息，死于杖刑。京城谢府侍卫跑进来禀报，大人在云城找到念奴姑娘，人呢？人已经没了。属下等亲眼所见，尸体从府衙抬出来，脸上那2道疤绝不会认错。听说浑身血肉模糊，没一块好肉。胡说，尸体在哪？扔到城外的乱葬岗了。谢清瑶立刻冲出府门，策马狂奔，连夜赶到了云城。他跳下马，疯了一样，徒手在那些冰冷僵硬的尸体中翻找。大人，别找了，天寒地冻，只怕早就被野狗……闭嘴！谢清瑶嘶吼着打断，手上动作更快，一遍遍的翻找。不可能的。他一遍遍告诉自己，念奴一定还活着，一定是他在和自己赌气。天渐渐泛白，下了一夜的雪，覆在尸堆上，像是要掩埋掉一切。最终，谢清瑶力竭地跌坐在尸堆之中，一遍遍唤着念奴。当初将他逐出京城，他早已暗中派人保护。他知道江云秀在做戏，他也一直告诉自己，心中所爱是云秀。可悬崖上2选1的瞬间，他心中的强烈念头竟是选念奴。看到他那双死寂失望的眼睛，他心痛如绞。可他终究选了江云秀。名字脱口而出的瞬间，他就后悔了。他已吩咐心腹，一旦救下江云秀，便立刻制住绑匪，绝不会让念奴真的受伤。可他唯独没有想到，他会决绝地割断绳子。那一刻，他恨不得随他跳下，却被下属死死拉住。他立即带人到悬崖下搜寻，顺着一条垂落的老藤爬上去，竟在崖壁中发现一个平台和山洞。山洞里，一位老药农见到他吓了一跳。哎呦，你怎么找到这儿的？顺着藤蔓爬上来的。奇了怪了，怎么1个2个都能摸到这鬼地方来？要成景点了不成？还有谁来过？3年前喽，是个不要命的小丫头，为了采药从上面摔下来，困在这3天3夜，没吃没喝，一身伤，都快没气了，还惦记着她家主人的病，傻得很呢。3年前重病，稀缺药材。谢清瑶猛地想起那次他重病垂危，太医说缺一味极显峻楚的药材，几乎无望。可10天后，他竟奇迹般好转。他一直以为是太医寻得了药，原来是念奴。他为他做了那么多，默默无声，而他却辜负了他那么多次。现在他真的不在了，是他亲手造成的。谢清瑶失魂落魄地回到府中，当场吐出一口鲜血，重病倒。他不得不承认，他早已爱上了念奴。1年前，2国商定和亲，江云秀哭着来找他，他也不忍让他远嫁虎狼之地。他接连10日上奏，恳请陛下收回成命，却于事无补。后来江云秀提出寻人替嫁，陛下竟同意了这道暗旨，命念奴顶替。谢清瑶激烈抗旨，被杖责100。陛下更以念奴和整个谢府的性命相挟，他只能屈服。1年后，敌国内乱消息传来，他第一时间奔赴边境，历经艰险，才将奄奄一息的念奴救回。回京后，他立刻向陛下请旨，正式迎娶念奴。陛下为妻女着想，只说若江云秀同意便可。江云秀梨花带雨的求他再陪他最后10日，10日后他便彻底放手成全他们。他答应了，如今离10日之期只剩3天了，可他却永远也等不到了。云城将军府下属匆匆来报，将军，念奴姑娘醒了。陆七迟猛地起身，急匆匆赶到后院，只见一位身着短打衣衫的女子，脸色苍白，一双眼眸却亮得惊人。将军何时开始训练？1个月前，念奴吐血昏迷，陆七迟左思右想，总觉得此事蹊跷。他心一横，找来一具身形相仿的女尸，仿照念奴脸上的疤痕和伤势烧，故意从府中抬出掩人耳目。随后他请来一位隐士神医，那神医竟道：这位姑娘并非油尽灯枯，而是服用了假死药，造成脉象枯竭的假象。过几日药性过了，人自会醒来。只是具体几日，神医也无法断言。于是陆七迟1日复1日，守着这具几乎没有呼吸的身体，
直到此刻，看着眼前目光灼灼的念奴，陆七迟唇角微扬。现在就开始。念奴对自己要求极为严苛，他深知女子体魄先天弱于男子，唯有付出数倍才能弥补。而曾经在敌国遭受的非人折磨，此刻也都成了他的助力。半年过去，他的进步惊人，甚至在校场比试中接连打败了陆七迟麾下的多名老兵。陆七迟正式邀请他加入自己的精锐麾下，念奴却摇头拒绝。他想凭借自己的实力从底层一步步做起。不久后，边境战事又起，念奴随军出征。战场上，他冷静果敢，屡屡战胜敌军，名声彻底在边军中打响。直到年关将至，陛下钦点这位声名鹊起的女将军回京赴宴，再次踏入京城。念奴看着熟悉的街道，再一次物是人非。这一次，他不再是那个任人摆布的替身或罪奴，而是以凯旋之姿的女将军身份归来。朝会上，陛下宣召谢清瑶位列群臣之首。谢清瑶位列群臣之首，在他踏入殿门的瞬间，便僵在原地，死死盯着那张既熟悉又陌生的脸，竟然是念奴。念奴还活着。谢清瑶怔怔地看着他从面前走过，强忍着冲动，僵硬地站在原地。陛下龙颜大悦，大肆褒奖其战功，当朝宣旨：战功赫赫，巾帼不让须眉，特封为义辉将军，望卿再建新功。朝会结束，谢清瑶立刻拉着念奴到偏僻之处，他声音颤抖：念奴，你还活着？我以为你……念奴挣脱他的手，后退半步，神情淡漠：这位大人，您认错人了。念奴，你不必如此，我知道你在怪我，我只是想和你说声抱歉。大人若无其他事，末将告退。念奴，你听我解释，当年义辉将军谢太傅可是有事与义辉将军相商，陛下还在偏殿等候将军，恐怕不便久留。谢清瑶只好无奈后退一步，眼睁睁看着念奴和陆七迟离开。一路上，念奴沉默不语，他不愿说，陆七迟便也不问。晚上，陆七迟带念奴去逛灯市，街上花灯璀璨，人流如织。念奴看着各式各样的灯笼，想起往年这个时候，谢清瑶总会带一盏精致的灯回府给他，却从不曾陪他一同逛过。他原以为是他公务繁忙，后来才知道他的闲暇时光大抵都在陪着江云秀吧。正走着，前方一家伶人馆门口忽然传来骚动，一个衣衫被撕破、发丝凌乱的伶人踉跄着逃出来，身后几个家仆追上来，粗暴地要将他拖回去。那伶人生得极美，雌雄莫辨，眼中满是惊恐与绝望。念奴立刻上前：住手！他赎身多少钱？我出了。馆主见他身旁跟着的陆七迟气势慑人，不敢得罪，连忙报了个数。念奴付了钱，拿到了那伶人的卖身契。伶人惊魂未定，跪地连连道谢。念奴将他扶起，看着他眼中的感激，他忽然想起了曾经同样被谢清瑶救下的自己。那时的谢清瑶于他而言，犹如神明一般从天而降。如今他终于有能力亲手救下另一个曾经的自己。一旁的陆七迟吩咐道：你自去陆府找陈管事，他会为你安排个差事。念奴感激地看向陆七迟，他总是如此，不问缘由，默默为他打点好一切。看着伶人离开的身影，念奴忽然轻声开口。我曾听闻一个故事，有一名女子从出生起便在伶人馆，那时的她除了跳舞什么都不会，每日学的就是如何用姿色和技艺取悦他人，仿佛生来就只为这个。陆七迟微微一怔，念奴继续说道：后来有一个人把她救了出来，那人教她读书写字，告诉她什么是礼义廉耻，什么是自尊自爱。那时候她真的以为自己重获新生了，可后来也是那个人亲手把她送进了另一个地狱。念奴本想将这些事永永远远的忘记，可今日发生了太多事情，他一时有些失态了。忽然一盏温暖的亮光递到他眼前，他抬头看见陆七迟不知从哪儿买来一只又大又亮的孔明灯。我不知道你故事里的那个人经历过什么，但我听说雏鸟破壳而出时，都要历经千辛万苦才能挣脱那层束缚，经历过这些才能变成真正的凤凰，从此天高海阔，再也没有什么能困住它了。念奴怔怔地望着他，远处恰在此时升起绚烂的烟花，怦然绽放的光芒瞬间照亮了他的眼眸，也一下子照进了他心底最深处。那积年的阴霾悄然散去，他接过孔明灯，轻轻点了点头。就在这时，数名身着布衣之人骤然从人群中抱起，直扑念奴，手中寒光凛冽，显然是乔装之后的刺客。念奴反应极快，侧身闪避，陆七迟也立刻护在他身前。人群惊叫四散，场面一片混乱。
刺客身手狠辣，但终究不敌两人联手，很快死的死，伤的伤。眼见任务失败，残存的刺客竟毫不犹豫咬毒自尽。见场面失控，念奴立刻先疏散人群。陆七池皱眉按住手臂上一处刚才被划出的伤口，起初并未在意，然而此刻那伤口周围泛起不正常的青黑，一阵剧痛袭来，陆七池眼前一黑，径直晕倒在地。陆七池，念奴冲过来，脸色瞬间惨白。太医诊治后，面色凝重。将军中的是极为凶猛的奇毒，需要好几味稀有的药材才能配制解药。只是这些药材生长之地极为险峻，甚至未必真能寻到。为了救陆七池，念奴毫不犹豫，决定亲自去找药。他去了当年那个悬崖，却一无所获。他又想起那位救过他的老药农，可那药农仿佛人间蒸发了一般。念奴多方打听，终于得到一个消息：半年前，那位老药农被一位京城来的贵公子接走了，而那人正是谢清瑶。为了救他，念奴再次回到那座熟悉的宅子，看着憔悴疲惫却为了别人求他的念奴，谢清瑶的心仿佛被狠狠攥住。他深吸一口气，救他可以，但3日后你要嫁给我。念奴的心猛地一颤，难道他注定无法真正飞出这座牢笼吗？为了救陆七池，他只能点头。好。拿到药材送回陆府后，他便被谢清瑶的人接走了。谢清瑶为他准备的婚礼极尽奢华，一切布置都按照他的喜好。成亲前夜，谢清瑶来找他，眼中满是期盼。这些1年前我就开始准备了。念奴，过去是我辜负了你，以后我定会好好待你，弥补所有。念奴看着那件精美绝伦的嫁衣，却没有丝毫喜悦。曾经他做梦都想嫁给他，可如今他早已不是那只渴望他庇护的金丝雀。成亲当日，他平退左右，取出那套陪伴他征战沙场的盔甲和长枪，可惜了，这样好的长枪却再也没有了用处。他亲手烧掉了它们，铁甲在火焰吞噬下化为灰烬，连同那个在沙场上恣意驰骋的女将军一起焚尽了。喜堂之上，礼官高声唱和，满座宾客皆是笑脸，一片喜庆。念奴也曾无数次幻想过与谢清瑶的这一刻，可此刻他只觉得心底空落落的，仿佛缺失了很重要的东西。直到院外传来阻拦的惊呼和急促的脚步，陆七池脸色苍白地闯了进来。念奴的心猛地一颤。陆将军，今日是我与内子大婚之日，你这是何意？陆七池目光却紧紧锁着念奴，那双透亮的眼眸里盛满了心疼与愧疚。念奴看懂了他眼中的未尽之言，可他只是微微垂下眼睫，不敢再看。一切都是他自己的选择，他心甘情愿踏入这牢笼，如今他平安康健便足够了。就在这时，一名宫中太监疾步而来。皇后娘娘懿旨到，宣议徽将军即刻入宫觐见，不得有误。念奴奉旨入宫，皇后一见到他，连忙拉着他的手，哽咽道：我的儿，这些年在外面定是吃了许多苦吧？回娘娘并未吃什么苦，相反，那段时间我很快乐，也很自由。可你终究还是回来了。回来是为了救想救之人，此事我无悔。皇后凝视他片刻，轻声道：既如此，便留在宫里吧。皇子们正缺一位骑射师傅，如今你正是最合适的人选。这道旨意既给了念奴一个留在宫中的正当理由，也将那场婚事无限期的拖延了下去。婚事就此搁置。一日，宫中举行射箭比试，众皇子宗亲皆在场。江云秀忽然语带挑衅地看向正在指导皇子的念奴：久闻义辉将军剑术超群，百步穿杨，今日盛会，不知将军可否让我们开开眼界，免得有些人以为战场功勋只是徒有虚名。念奴并未言语，他接过身旁侍从递来的弓，搭箭拉弦，动作行云流水，瞄准了远处箭靶旁一株树上悬挂的细小玉环。弓弦震响，箭矢如流星般射出，众人还未反应过来，那箭精准无比地穿透了摇曳的玉环孔洞，将其带飞钉在后面的树干上。而站在不远处的江云秀甚至能感觉到剑锋掠过耳旁，却未伤他分毫。场上瞬间爆发出由衷的赞叹与敬佩，江云秀脸色煞白，一时哑口无言。然而在接下来的骑射比赛中，江云秀策马经过念奴身侧，用只有2人能听到的声音低语：姐姐如今在宫里倒是安生惬意了，只可惜宫外那位为了你险些丧命的人，如今的日子可很不好过呢。念奴持弓的手猛地一颤，箭射入了远处的草垛里，脱靶了。他猛地转头看向江云秀，对方却已策马远去，只留下一个意味深长的冷笑。念奴立刻派人打听，得知3天前朝中有人弹劾陆七池勾结外敌，意图谋反。陛下震怒，已下令将陆七池圈禁在府，并命3司会审，
彻查此事。念奴立刻出宫赶往陆府，只见府外已被重兵层层把守。他绕到后院，悄然翻墙而入。室内，陆七池脸色苍白，倚在榻上，显然之前中的毒还未痊愈。你不该来，快回去，别牵连进来。难道就这样坐以待毙？我早料到会有这天。陆家世代镇守边关，功高震主，祖父当年也是这般被诬陷。等到真相大白，早已……话未说完，他猛地咳出一口鲜血。念奴心中一紧，要去找太医，陆七池却死死拉住他的手腕。别去，别再为我回到那笼子里去，不值得。你欠我的早就还清了，你如今活得自由，就是给我最好的报答。13次，3年前在北狄宴上，我被人当作活靶子，有一支箭射掉了射向我的箭。2年前东猎，也是那支箭救了我。那个人一直都是你，对不对？这世道分3、6、9等，我曾是最下贱的伶人，从未有人真正在意过，连他也会为了维护公主的体面而牺牲我。只有你，从未因我是奴婢而轻视，也从未因我是女子而看低。这世上只有陆七池是真心平等的待他。陆七池怔怔地看着他，最终低下了头。他也知道他劝不了念奴。第2日，念奴暗中查探，所有线索竟都隐隐指向谢清瑶。他想起他曾多次对陆七池流露出的不喜，心猛地沉了下去。是他连累了陆七池，而谢清瑶正是陛下钦点主审此案之人。他立刻去谢府。谢清瑶听闻他来，眼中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欣喜，快步迎出。谢大人，我以性命担保，陆将军绝无勾结外敌，意图谋反之心，请大人明察，高抬贵手，莫要因我之故牵连无辜旁人。你认为是我在构陷他？难道不是吗？是，我是不喜陆七池，不喜他行事张扬，不喜他与你过从甚密，但这仅止于个人好恶。我谢清瑶为官多年，从不屑，也绝不会以权谋私。在你心里，我就是这样一个会因为私怨而构陷忠良的小人。念奴被他眼中剧烈的痛苦镇住，一时竟无法言语。他沉默片刻，最终低声道：“是我失言了。”随即转身离开。他开始独自在外奔走查证，数日不眠不休，终于找到了一些能证明陆七池清白的证据。他带着这些证据跪在宫门外求见陛下，他整整跪了5个时辰，膝盖麻木，可那扇宫门始终紧闭，陛下不愿见他。昔日那些巴结奉承陆七池的官员们，如今纷纷避之不及。李彦等人见状嗤笑道：“议辉将军，哦不，现在应该是罪臣同党，省省吧。就算你跪死在这里，陛下也不会见你。知道为什么吗？陛下难道真不知陆将军是清白的？哼，正是因为他太清白了，战功赫赫，深得军心民心。这功高震主4个字，你难道没听过？在他之上的是皇权，是军威。就算他清白无瑕，陛下也会让他不清白。”念奴的心随着这些话一点点变冷。他失魂落魄地离开宫门，忽然见几个孩童在玩耍，其中一个拿着小木剑，兴奋地比划着：“我是陆大将军，杀退敌军，保家卫国。”可下一秒，一个妇人惊慌地冲过来，一把打掉孩子手中的木剑。“不许学他，他是叛臣贼子，是要杀头的，以后不许再提他。”那柄小小的木剑被无情地丢弃在路边，天空骤然轰隆作响，倾盆大雨落下，冰冷的雨水打在念奴身上。他看着那柄被丢弃在泥泞中任人踩踏，很快变得污浊不堪的小木剑，星辰到了冰窖。忠君爱国，战功赫赫，最后却落得身败名裂，连名字都成了孩童口中的禁忌。为什么一心为国的人不得善终？为什么弄权欺世的小人却能高坐明堂？为什么清白一身的人就活该被诬陷、被欺凌、被害死？念奴站在朦胧大雨中，只觉得一股从未有过的巨大悲愤和无力感涌上来，痛得他几乎无法呼吸。在伶人馆低人一等，他未曾怨天尤人；在北狄受尽屈辱，他咬牙忍下，未曾言恨。甚至被谢清瑶一次次牺牲，他依然相信事在人为，靠自己挣出了一条路。可此刻面对着这冰冷残酷、无从撼动的皇权与世道，他第一次感到了无尽的绝望。就在这时，陈管事来报说，先前救下的那位名叫君莲的伶人被公主扣在宫中，已经1夜未归了。念奴心头一紧，立刻转身前往皇宫，赶到御花园湖边。他一眼就看到君莲正跪在结着薄冰的湖面上，浑身冻得瑟瑟发抖，一双手更是红肿不堪，指节扭曲，显然遭受了酷刑折磨。念奴快步上前，脱下自己的披风裹住他，将他扶起来。别怕，我带你走。就在这时，江云秀带着宫人慢悠悠地走来，语气轻蔑：“议辉将军好大的威风，一来就要带走本公主处罚的贱奴。这贱奴不识好歹，竟敢用他那双脏手触碰本公主的鞋履，没当场砍了他的手，
已是本公主开恩了。怎么，将军这是误伤其类了？也是，就算你如今披上了这身将军皮，立了点战功，又如何？别忘了，你骨子里流的永远是伶人馆里千人诊万人肠的肮脏血脉。低贱的胚子，给本公主提鞋都不配。念奴扶住军莲的手猛地收紧，指甲几乎掐进掌心。回到府中后，念奴仔细为他处理手上的伤口。军莲忍着剧痛，泪水不断滚落。将军，都是奴的错。3日前，奴见陆将军呕血不止，实在无法，才想着去求谢大人开恩，请个太医。谁知冲撞了路过的公主殿下，奴当时慌了神，情急之下抓住了公主的鞋履祈求，是奴蠢笨，连累了将军。念奴包扎的手顿了顿，他轻轻摇头，声音低哑而坚定：不是你的错，我们都没有错，不是你的错，我们都没有错，错的是这世道从来就不公。他曾以为只要拼命向上爬，爬到足够高的位置，拥有足够的权力和力量，就能摆脱任人践踏的命运，就能获得尊严和平等。可今日江云秀那番话像一盆冰水，将他彻底浇醒。无论他是低贱的伶人，还是战功赫赫的将军，在这些天生贵胄眼中，他骨子里的卑贱永远无法洗刷。他的命运依旧轻易地被上位者的一念所左右，如同蝼蚁，努力、军功、名声根本不堪一击。就在这时，谢清瑶匆匆赶来，面色凝重。陆七池已被正式下狱，关入了天牢。我前来告知此消息，已属不妥，只是希望你能看清眼下形势，莫要以卵击石。念奴闻言，静默片刻，居礼道：多谢大人告知。谢清瑶知道劝不动他，只默默想着到时如何能让念奴全身而退。可他不知，他早已不再需要他了。念奴让侍女为他梳洗打扮，换上一身鲜艳的红衣，薄施粉黛遮掩了这些日子的憔悴。夜深人静，他孤身一人悄然进入了天牢。牢房深处，陆七池靠坐在墙角，身上带着触目惊心的红痕，脸色苍白如纸。听到脚步声，他抬起头，看到一身红衣的念奴，眼中闪过惊愕，随即立刻扭开头。你来做什么？我不认识你，快走！念奴知道他是怕连累他，他走到牢栏前，轻声道：以前在伶人馆时，有一位待我极好的姐姐，后来她被一位富商赎了身，要嫁去做妾。那时我年纪小，见多了虚情假意，觉得那富商定也是贪图姐姐的美色。我曾问他，以色侍他人，能得几时好？牢内的陆七池不再赶他，静静听着念奴继续说道：姐姐当时对我说，以色侍人固然是耻，可若这舞是为心中认为值得之人而跳，那便不算耻辱。她说，若能为心爱之人起舞，她便不会感到丝毫痛苦。念奴说着，后退2步，朦胧月光透过牢房高处狭窄的小窗，恰好洒落在他身上。他看着陆七池，唇角扬起一抹释然的笑容。然后他在这方压抑肮脏的囚牢之中翩然起舞，红衣灼灼，身姿舒展，每一个动作都带着昔日伶人馆中的柔美。